七月份顺风顺水顺财运，福多运多惊喜多的生肖。生肖兔，生肖兔的他们七月财帛功德喜子吉星庇佑，受此好运影响，有望摆脱早前一段时间发财受挡、偏财真的差的状况，到时候运势上上签，钞票如雨，逢六发财，逢九中奖，定能喜事连连。此外，对于少数属兔的朋友来说，虽然目前事业上挫折较多，但是通过不断创新并多加思考，待天时地利人和之时，不久的将来事业稳步众生。生肖龙，大多数的人都说生肖龙有大富大贵之命，可实际上很多生肖龙的人日子过得并不怎么样，其实这都是因为运势未到所致。七月生肖龙因为命中有天解吉星坐镇，不仅运势变得旺盛，财运也随之大力，让生肖龙能够轻松地赚大钱，收获无数财富，从此不愁钱花，大富大贵。生肖虎，属虎的朋友七月福德功德天府吉星照耀，因此好运有望一改较长一段时间赚钱受阻运气较差的情况，届时好运势不可挡，偏财运非常旺盛，万事都将顺利大吉，大奖进门，步步高升。另一方面，对于部分属虎的人而言，虽然目前工作麻烦不断，但是通过多培养情商和能力，随着眼界提升和人脉开拓，今后工作上能够有较大的突破机会。生肖蛇，生肖蛇来在七月财运总算是扬眉吐气，旺盛如火。这个七月无论是正财还是偏财，同样是有大丰收，工作上有加薪，有奖金，买彩票乐透还有机会中奖，虽然金额不大，但也算是收获了。这个月财运虽然是大旺，但是在投资方面就要多多注意了，一定要先看准形势，看清楚市场情况才好投放资金，选择分散投资，或许请教专业人士，这样就比较稳妥了。生肖羊，七月份生肖羊的好财运主要得益于工作，工作取得好成绩，得到领导赏识，为你带来丰厚的奖金或是加薪的好机会，金钱才得以有上涨的趋势，财运收获大，就有了多余的钱可以存下来，建议你们好好做一下理财计划。还有就是这个月你的偏财运欠佳，还是少碰博彩之类的，好好保管正财才是最佳之道。生肖马，生肖马七月份财运也是非常不错，但是你的钱财主要来源不是正职工作，反而是一些兼职让你赚了不少。这个月你的工作状况欠佳，工作业绩有所下降，才让你不得不从兼职中下手。这个月比较适合跳槽，如果生肖马想要换换环境或是找寻新机会突破自我的话，跳槽能让你度过困境，还能帮助你增加收入，赚得更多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在七月有三大好事，七大生肖吉星高照。生肖马，生肖属马的人热情豪爽，他们具有顽强的意志力，不怕失败，不屈不挠，相信只需有付出就会实现目标，就会有报答。人生过程中，肖马人就是凭仗着这股不服输的精神，一起过关斩将，走向成功。七月开始将星作命，肖马人运势爆棚，大业有成，被财神点名，收入不菲。生肖蛇，生肖蛇人进入下半年后吉星高照，对于他们而言是变身富人的最佳时机，事业上会有很大的作为，财运丰厚，正财偏财运有不错的发展，只要你们肯努力，还会有更多的惊喜出现，财气旺盛，有抱负的吉运哦。生肖羊，生肖属羊的人之前欠下了人生很多的债务，所以他们是逼不得已借了人家的钱财，在自己做事业的时候总是感觉亏欠别人，自己不能够放开拳脚去追寻属于自己的财富，
总是感觉自己束手束脚，这种那种压力，有一块大石头压着你们，根本抬不起头来，你们吃不好睡不好。所以进入七月份，你们终于摆脱了人生的困境，迎来了旭日东升的能量，迎来了好福气。生肖猪，生肖猪的人天生是个乐观随和之人，待人待事都极尽讲究情义道义，因此他们从头到脚都是菩萨缘，不与人计较，凡事从善，福报定当不小，贵气不弱。在属猪人的生活中，善缘善报和贵人都不少。在今年的下半年，菩萨显灵保家财俊安，属猪人一不缺钱，二不缺好发展，三来能度过难关，往后的福气更大，明年更不缺钱。请给自己和亲人朋友送去祝福，祝福财运越来越旺，祝福事业运会越来越好，祝福桃花运会越来越旺，祝福贵人运会越来越旺，夫妻感情和睦，子女孝顺，父母健康，全家平安富贵，一顺百顺，今年大吉大利。生肖牛，属牛人因前期受到无火克子水之局的影响，导致有些朋友财运出现倒退，甚至出现破财的现象，但也不要太过于担心，本月属牛人的财运也不错，正财稳定，偶尔有偏门财收入，可适当改善生活。感情方面也还不错，桃花运将会在本月光临，单身的朋友有望摆脱单身，遇见正缘。健康方面还需多注意，虽然不会有太大的问题，但一些小疾病的困扰也不容小觑。七月开始，生肖牛财库大开，喜迎八方鸿运财，未来过上富贵的日子，再也不愁钱财和富贵。生肖猴，生肖属猴的朋友领导能力强，且拥有多方面的才能。谁家有人是属猴的，在今年无论是事业、家庭以及财运方面都有机会脱颖而出，即使遇到困难也会获得贵人之助。属猴的朋友人缘很好，左右逢源，进入七月份以后，属猴人财运旺盛，实实在在的看得见摸得到，不仅收入大幅度的增加，还有好事成双，堆金积玉。南无大慈大悲观世音菩萨，保佑诸位全家平安顺利，吉神相随，所求如意，逢凶化吉，神智洞达，幸福如意，心想事成，如意吉祥，万事胜意，财源广进，笑口常开，生意兴隆，蒸蒸日上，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余，事事顺心，万寿无疆。真心祝愿诸位增长福寿，如意吉祥，愿三宝加持和护佑，留下自己的心愿，在评论里点赞祝福别人的心愿，自立等人大愿就可以实现。